它的修复速度提升几千倍。一定要想办法从内部彻底摧毁它。玉兔，把你带回来的图像资料传给我。也就是说，即使动车侠合体，护卫队全力攻击，也很难是敌手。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有一个办法。根据数据分析，这里就是要塞掠夺的能源中枢，炸掉这里就能彻底摧毁它。只是需要有人潜入，我不确定里面的情况，我不想再让跳跳失去朋友。生命都是宝贵的，可这是地球存亡之际，别无选择。局长，我马上准备作战计划。我们要坚信每个人都能看到胜利的曙光。这只兔子一定知道了不该知道的，在坚持之下，地球突然就唾手可得了，绝不能出现任何差错。干掉动车侠！启动后，它可以迅速吹出极寒能量，冷却附近的气体。放在这里比较安全。小心啊！小玉兔，看好某人的急脾气，别让他坏了计划。红剑有勇有谋，战斗时别急多炫酷了。大副，该出发了。守护和平，动车侠出击。等你们凯旋归来，我们一起去看世界。一言为定。你们一定要平安回来。头，敌人朝创新中心来了。该美丽的芳芳闪亮登场了，动车侠集合。妈妈，我们也该行动起来了。招数，准备打开保护罩出口。是。以前所未有的速度前进。这个词，说再见吧。
计划。合体！超级外空波！小瞧你们了！小雨，这对我们的机械要求更高了。相信我。保持冷静，不会有问题的，相信我，马上就能解决。
起来，快起来呀！芳芳他们需要你们。跳跳，他们什么时候能醒？按照程序计算，该醒了。大家别急，也许老年人。他们是蒸汽机和内燃机的融合，一定是存在动力方面的问题。我知道了，应该将热能转化为由柴油曲轴输出的机械能进行激活。生命被无情的伤害。动车侠合体出击了，太好了，给我揍扁他们。涛，还是接收不到大副他们的信号，继续分离电磁波干扰。是。统统给我干掉！邪恶迹象怎么会打不死？从那里拐过去就到了。
道去回答。同进，怎么同学被干扰了？差点耽误了大事。老朋友，你这个样子让我有点不适应。谢了，回去我请你们吃冰激凌。冰激凌会让我们短路的，大虾我倒是可以来一笼。芳芳，立即组织救援，这里交给我了。是。你们就像太极两仪，完全融会需要互相借力。没关系，再来。远程铁拳。彻底消灭爆破，一个拳头值了。这里根本无法测试。我也没有发现。可恶！一切清理掉他们再说。可以。头，要塞掠夺太狡诈了，干扰电磁波根本无法分离。希望他们能平安回来。怎么回事？